后来这个台湾人防骗出国防控制事件一直显出来，但是诈骗集团唔那无卡收缩，颠倒是愈骗愈大，愈来愈大胆。全球反诈骗的组织讲，已经为较早的个人诈骗改做即卖的群体诈骗，讲开出着美金10,000块的介绍，邀请舞团到柬埔寨来表演，加在舞团有警觉心，并无去。啊，专业的律师来提醒，讲若甲当地诈骗集团来挂钩，牵人出国者，是卡着刑法的加重诈欺罪，即上当会当抓起来关七当。关起来，零地旅游器官，柬埔寨关心碎碎人才，和真侪台湾人消费去赚大钱，老尾手算是一张空，即马诈骗的手法够新招。全球反诈骗组织伫咧卖中药，提起民众，即马诈骗集团唔那要骗一个人，是要骗规阵呢？用网络私底下问，敢有会晓跳舞的，或者是高唱歌的，用公司举办宴会名义邀请因会当出国表演，地点全部拢伫咧柬埔寨酒店。很信以为真的，就是应该不会是诈骗的工作内容过去。那一次去，你可能就是比较多人这样子。诈骗集团可以安尼甲你骗，亲像已经注意你一段时间，做欣赏你的作品，开一万美金的介绍，包机票，吃个大，这根本呀。根本就是台湾人过去那边骗台湾人的哦，因为现在在台湾的各大传播饭局的看板。都跟当地的诈骗集团挂钩，再配合人口贩卖。那呢，搁伫咧网络顶上面的网络明星，去人抓集团控制，甚至转卖零地物料。律师就讲，这恐惊犯一年以上、7年以下有期徒刑。透过网际网络等方式来施用诈术，而且犯罪集团成员可能有3人以上，因此会构成刑法上的加重诈欺罪。就算犯罪集团伫咧国外，嘛是会当用台湾的刑法，不过真歹解抓，民众嘛是拢爱提高注意，较袂方便去，一世人总乌有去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乃鱼，要交给大家两个任务，第一个，华视新闻的脸书专页，你按赞了吗？还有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赶紧订阅起来，还要记得按赞，开启小铃铛哦。